2024 marks the 30th anniversary that China officially gained access to the internet. Over the past 30 years, online media has experienced significant development. What has technological innovation contributed to this development? And what will online media look like in the future with the continuous development of technologies such as AI? At the 2024 China Internet Media Forum get underway in China's Kunming, experts attending the event have shared their thoughts. 其实这个问题应该说挑战和机遇并存，它是一种新的生产力工具。那么我们从业的这些人员，如果说我们快速地掌握了这个生产力工具，那它就相当于给你插上了一个翅膀，让你的工作效率能够提质增效。AIGC 的诞生呢，事实上给我们内容的智能生产提供了无穷的想象力。原来很多需要由这个重复劳动和大量的工种劳动来完成的这样一些工作，在 AIGC 的这个技术之下呢，现在完全改变了它的样态。也就是说，从内容生产的流程和它的架构而言，现在已经完全进入到了一个新的范式和新的模式当中。我们可以用 AI， 它帮助我们写剧本，也可以帮助我们自动生成短视频。我也希望就是中国也对我们几个东南亚国家继续发展，把我们的小语种也自动翻译成小语种一下，这样的话就是我们交流方面就更便利了。你要提升你的人工智能的这个鉴赏力，然后再去领导它。因为什么？人他有个最好的是创造力。那这种一些机械性的事情、重复性的事情，你就交给机器干。那未来其实这个行业的竞争是掌握了人工智能技术的这些从业人员和没有掌握人工智能的技术人员，其实这个行业它仍然存在。我们需要通过行业规制以及行业企业的社会价值的共同认同，在数字、隐私、伦理等等这样的一些边界和数字伦理和科技伦理带来的挑战之间，去在人的价值上完成一个行业价值的重塑，就是全球都将会共同面临关于人工智能的 AI 治理的问题。如何构架一个全球的 AI 治理体系，这个我想是很多国家目前都在共同关注的问题，在这方面尤其需要加强国际合作。